第一位，这个就是天赋异禀，一个粉丝朋友的长辈，这个耳内存了这个硬块，存了很久，在当地呢需要让他点药浸泡啊。我这个咱们这个粉丝朋友经常看视频，知道我这能直接处理。其实这个如果按照传统的方式，也不是说不可以啊，也不是说不可以。这个点软了以后呢，再通过吸引器或者是冲洗的方法，也可以拿出来啊，但是要折腾几次。另外呢，有个潜在的危险，万一它有鼓膜穿孔，那么冲洗方法是不合适的。包括点药啊，都有这种导致感染的可能。因为这种的话比例比较低啊，现在因为在没有把它清理之前无法预测，不知道深方的这个鼓膜是不是完整，所以我的原则是，如果能够配合啊，就直接清理。当然有的时候确实每个人的对于这个疼痛的耐受呢，它是不一样的，有的特别怕疼。好像前两期有一个小姑娘嘛，就根本就不让碰，那就也没办法，只有点药了。好，清理出来了，这个鼓膜是完好的，因为只有把它拿掉，才知道后方这个鼓膜是不是穿孔啊。这个牛肉干啊，刚才是一个标准的牛肉干啊。现在这个病例呢，是我去年做的一例啊，处理的一例外耳道单质瘤的病例啊，外地的一个病人，好像是哪儿？北京和河北交界区域的吧，类似于是哪儿？固湾啊，或者什么之类的，我忘了具体是什么地方啊。当地呢，这个病例在6、7年前曾经全身麻醉处理过一次，之后呢，因为说不清了，不知道是医生说了，患者没听见，还没注意，还是说你压根就没说啊？在这6、7年之间，从来没有认真的清理过。那么在去年的时候啊，外耳道单质瘤重新复发阻塞，嗯，当地还要准备麻醉，那这个他有点觉得不甘心啊，正好在网上看到了我的视频就过来，还好啊，还好当时在门诊啊，就很容易的就把他，因为每个人不一样啊，他还可以，我印象问了他，他说当时还可以，不是说特别的疼啊，因为这个东西外耳道单质瘤因人而异，因人而异啊，有的确实真是疼的没办法，因为我一年也有几个病例是在全身麻醉下处理的，去年也有几个，大概有5、6个吧，具体记不清了，在全麻下处理的。那么还有其他大部分病例是在门诊，因为咱们一般普通人对于这个几千块钱的这个花费啊，还是心有余悸啊，毕竟是咱们都不是什么土豪啊。所以说呢，这个病例就是这种情况就需要终身的复查。这个单质瘤还破坏的是相当厉害，我清理完以后发现啊，外耳道后壁骨质是有缺损的，这个骨骼当时已经被这东西破坏了。这个是从去年完了以后啊，他中间好像又来过，大概几个月的时候过来一趟啊。所以这种定期的清理，就是把这些外耳道上这种痂皮清理掉，因为它是从外耳道一层一层累积，这个后壁有一块骨头是缺了个坑的。定期这种耳内镜清理啊，就可以避免以后又长成实心的，长成那样的话，一次比一次难啊。鼓膜是完整的啊，外耳道的空间被挤压膨胀的破坏啊，形成一个像坛子一样的，肚子大嘴小，这个说过很多次了。这是一个去年处理的外耳道单质瘤啊，这个病例是外地的啊，也是外地，这个不是北京的。
当地的医生呢，在肉眼直视下处理了一部分啊，也算不错。他这个病变相对还比较轻，在肉眼直视下把这个胆脂瘤的芯儿啊清理掉了一部分，剩下一层壳啊，剩下了一层壳。再直接操作，这个是个孩子，这个孩子扛不住了啊，家长还是没办法，就带到北京来。因为肉眼的操作刺激是非常大的，跟耳内镜操作差得很远啊。前期的这个医生呢还算不错，经验确实也是比较丰富啊，能够用肉眼清理头这样已经很不容易了。这把这胆脂瘤这芯儿给弄空了，就剩下周围一层壳，跟外耳道紧贴的这层壳，它是实在是弄不出来了。那么我们有了耳内镜这种设备啊，这个跟这种肉眼操作那就是有巨大的差异。这个孩子的外耳道也有破坏，但不如说上一例那个破坏的那么狠，勾住了。好，出来，外面那种角化层，而且当地的医生已经认定了这是一个胆脂瘤啊，那就整个处理原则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可惜就是它没有耳内镜的工具啊，受工具的限制，只能清理到现在这个状态，也是相当不错了啊。这样给我节省了大量的时间，否则这个孩子如果从头开始做，这估计得1-2个小时都未必能行啊，而且最后有可能还是需要麻醉。这个麻醉呢，反正就是个费用吧，这个东西我也不好强求。好，这外耳道底壁有一个坑啊，正下方这有一个坑。好，这是一个外耳道胆脂瘤的病例。这个耳道呢，需要局部再点一些抗生素类的滴耳剂啊，再处理个几天就可以了。以后仍然是一样的啊，终身定期复查，应该1年左右清理一次。这是一个这也是外地的一个真菌，在当地呢用耳内镜检查已经明确是真菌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接诊的医生只开了氧氟沙星滴耳液。哎，实在是没有办法，为什么这样呢？我有时候真是想不通啊，真想当面问问他们。如果你想软化的话，可以使用的滴耳液很多，哪怕你用双氧水都行啊。坦泽氢钠为什么要用氧氟沙星呢？最不该用的一个，这个很明显。你要说你不认识啊，你认为它是中耳炎啊，中耳炎的这种流脓，也说得过去啊。那你不认识是一回事，你都已经写了真菌了，仍然开这个不该使用的这个滴耳液，实在是不能理解啊，实在是不能理解。当然，还有些医生有这样的一个观点啊，认为这个真菌和细菌混合感染，有这样的啊，我见到有些同行，那么他同时开这个抗生素，就像氧氟沙星这一类的，然后再开抗真菌的药一块用。我个人不太赞同这种方法。我的处理原则是，如果发现真菌就停用局部使用的抗生素，包括口服的我都不建议再用了。如果单纯的外耳道真菌，当然你要全身有其他的感染那是另外一回事啊。我个人习惯是，如果局部这个抗真，就哪怕是中耳在有感染流脓的情况下，因为有一些这个外耳道的真菌确实啊，它是先是有中耳有持续的溢脓啊，中耳流脓以后啊，在外耳道继发的这种情况下，肯定那就是真菌和细菌感染同时都存在。但我的个人习惯是啊，这种情况也是不用抗生素，也是局部清理，使用抗真菌的药。就我的经验而言，
把真菌控制了，这个这个中耳的这个感染，多数也都能控制。如果真要用，等后期这个真菌消退了，你再使用也是可以的。我一般这个东西就是看个人的观点啊，这个可能没有一个绝对的对与错。但是说明确的真菌感染情况下啊，单纯使用抗生素，这个是肯定不正确的，这个是毫无疑问的，这是一个基本原则啊。你能不能清理啊，是你的技术、工具啊等等方面的限制。如果我没有耳内镜，没有这么细的信息，我也没办法做操作。但是呢，肯定不能说是单纯给人点这个氧氟沙星啊，这是原则性的错误啊。好，这个病例弄完了以后啊，就裱花儿往里打药啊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啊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